难道我们的健康，难道我们的空气是要随着执政党而决定吗？难道我们的空气是要随着投票来决定吗？还是难道我们空气的品质是要看风向来决定，看运气来决定的？健康难道不是每一个人的基本人权吗？难道今天我的空气好不好，我能不能有一个健康的肺，我能不能有一个健康的生活，是要靠抽签、靠神明、靠运气来决定的吗？那么我们要这个政府干什么呢？我们要这个政府不就是希望你要保障在什么样的状态之下保障人民的健康安全吗？没有人的健康，我要你这些官干什么？如果今天一个官高高在上，却告诉老百姓，哎呀，你们的健康要看风向，要看运气，还要看我是执不执政党，那你就是狗官嘛，这狗官就要下台啊。谢谢所有的好朋友了，然后呢，也谢谢强哥，台中火的这个事件，它并不是单纯的只是关于发电啦、关于能源啦的简单的问题，它其实背后有庞大的政治上的算计。林佳龙他说，空污是一个复选题，所以不要紧咬着中火问题不放，这应该是林佳龙的原话。他说空污是复选题，不要紧咬中火不放。这个逻辑可笑至极，荒谬无比。为什么呢？按照他的逻辑来讲，那么肺癌啊，肺癌也是一个多种因素造成的，所以你不要紧咬着戒烟这个问题不放，你应该要鼓励大家多多抽烟。难道是这样吗？不是吗？所以民进党的逻辑就是，哎呀，很多因素都会导致肺癌，所以你不要戒烟了，你要继续抽烟，抽烟要抽好抽满，好，而且呢，你还要继续到华航买私烟，这就是民进党的道理啊，这就是民进党的道理。我们当然知道，空污的问题也好，各种的问题也好，都不是一个单一因素、单一制度就能够轻松解决的。但是，当我们可以掌握一个因素，当我们可以确定了中火确实会造成空气的污染，当我们只要确保中火它不开机，不要多开机，就能够减少空气的污染，就能够减少 PM2.5， 就能够维护大家的健康的时候，为什么我们不这么做呢？为什么我们不这么做呢？刚才大家讨论很多，发现到中部人真的很辛苦。在过去几年以来，其实当林佳龙当市长的时候，任内空气一直都是灰蒙蒙的，整个天空都是灰蒙蒙的。真的是到了这两年卢秀燕当市长之后才逐渐的好转。可是难道我们的健康，难道我们的空气是要随着执政党而决定吗？难道我们的空气是要随着投票来决定吗？还是难道我们空气的品质是要看风向来决定，看运气来决定的呢？健康难道不是每一个人的基本人权吗？难道今天我的空气好不好，我能不能有一个健康的肺，我能不能有一个健康的生活，是要靠抽签、靠神明、靠运气来决定的吗？那么我们要这个政府干什么呢？我们要这个政府不就是希望你要保障在什么样的状态之下保障人民的健康安全吗？没有人的健康，我要你这些官干什么？如果今天一个官高高在上，却告诉老百姓，哎呀，你们的健康要看风向，要看运气，还要看我是执不执政党，那你就是狗官嘛，这狗官就要下台啊。人民的要求又很过分吗？人民的要求就是要一个健康的空气，让我们有一个安全的生命，安全的生活，这是基本的保障。而这个基本保障，人民并不是无理取闹，人民早就已经给了民进党足够的解方。这个解方是什么？就是在2018年的年末，台湾老百姓投下一张又一张的公投票，告诉了民进党，告诉了执政党，反空污、反燃煤、以核养绿，这才是自马英九时代开出来能给台湾能源结构长治久安的完整跟完美的办法。但民进党不要，民进党不要。2018年公投一结束，民进党同时投票惨败的时候，
我们以为他应该要收敛一点，他应该装也要装的尊重民意一点吧？没有，蔡英文立刻就讲说2025非核家园目标不变，什么意思？就是火力要开好开满啊。当时的网红馆长要给蔡英文一个好看。当年很多人到现在都变了，但是人民的基本的诉求跟要求是不会变的。我们要有健康的生活，我们拥有健康的权利，而是谁扼杀了这个权利？是民进党。当民进党在2018年过半的民意投下同意票的时候，民进党却践踏了人民，践踏了民意，践踏了公投，苍天不仁，以人民为刍狗。执政党不仁，我们就应该要让他下台。而在中火这个议题上，不仅仅凸显的是民进党执政党他的傲慢，他的可恶。林佳龙讲这逻辑不通的话，如果今天换成他是现在的市长，老百姓跟他抗议空气有污染，林佳龙会让他开吗？当然不会啊。林佳龙他要票啊，林佳龙他也要继续执政啊。但是今天因为林佳龙他不是市长，他输了，蔡英文说台中人对不起林佳龙，台中人应该要对林佳龙道歉，所以干嘛？这就是一场报复性的活动。为什么要霸凌中部人？因为你们对不起民进党，你们怎么可以在2018年没投给林佳龙呢？他在报复，他不是在执政，他是在报复。中火这个议题，卢市长做得好，因为完全落实2018年民意投票的结果。卢秀燕市长才是真正的尊重民意，落实民主，让每一个投票的人真正成为台湾的主人。只有民进党不这么干。好，那么当卢秀燕禁止了中火的时候，所以台湾就缺电了。当台湾缺电，民进党就说都是卢秀燕害的。那么如果不禁止中火，空气污染，民进党又可以说又是卢秀燕干的，好坏都是卢秀燕。卸责民意的是民进党，背叛民意的是民进党，硬开中火的是民进党，最后呢变得好坏都是国民党来背锅，都是卢秀燕来背锅。最后民进党背后的这些侧翼团体，这些打手，这些外围组织继续在搞罢免卢秀燕，把一个听从人民民意的卢秀燕给罢掉，背叛民意的民进党继续执政，大家能够接受吗？这还有天理吗？所以我们要清楚的知道，这一场中火不单单是简单的能源结构问题，它背后的根本因素就是在2018年投票的时候，民进党践踏民意所种下的恶果，民进党才是这一切的元凶跟罪魁祸首。所以还在看直播的朋友们，以及有来声援的朋友们，都希望告诉你的亲朋好友，为什么两位市议员要在这边绝食？不是作秀，不是博版面，就是告诉大家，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是民进党，不让人民有健康权利的是民进党，而这一群人就在台北的办公室吹冷气、看电视，享受一切的荣华富贵。而我们基层老百姓呢，刚缴完税，疫情经济苦哈哈，最后就连干净的空气都没有。